請差遣我，神是愛，親愛主，這些經典的詩歌全部都是吳炳堅的作品，我相信很多人都唱過。不過其實還有一隻更加經典的，叫做《神你在掌管》，我都自己演繹過一個版本的。咁喺三月一號、二號旺角嘅麥花臣場館，當晚嘅《神你在掌管》History 齊唱吳炳堅之歌自傳第一樂章嘅香港站，我會重新演繹呢只歌嘅。嗱，記住咯，三月一號、二號準時八點，同我哋一齊齊唱吳炳堅之歌。莫計得失，只想你來導引。